永新二手家电你好，是，二手的洗衣机，你是要问价位吗？目前有2、4、6台，然后最小是16公斤，最大的话是19公斤。对，16公斤的是有5800，然后跟7800，还有6800的。好啊，没问题。我们营业到晚上9点。好 ，OK，谢谢，拜拜。